大家好，欢迎来到爱门享受健康系列的频道，我是享受健康的爱门。人在睡觉时，上呼吸道，包括鼻咽、口咽及喉部，发生反复性的塌陷，因而堵住呼吸道，造成呼吸变浅且费力。病人可能会出现明显的打鼾或称打呼，更严重会造成气道完全堵塞而造成窒息。根据美国神经医学期刊的定义，只要睡眠中平均每小时有5次以上的呼吸暂停，就患有呼吸中止症。不分男女，遇容易打鼾的人，发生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几率愈高，而且鼾声的大小与严重程度呈现正相关。这种情况导致了睡眠质量的下降，并且可能对身体健康产生负面影响。肥胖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主要风险因素之一。下面我们将深入探讨这种关联以及相关的健康问题。肥胖与睡眠呼吸中止症之间的联系可以解释为过重的身体对呼吸系统造成的压力。肥胖者的颈部和面部脂肪组织增加，这可能导致气道狭窄和阻塞。当这些气道狭窄在睡眠中与舌头和软组织松弛相结合时，就会出现呼吸暂停。这种情况会引起大脑发送信号，使患者醒来或短暂的觉醒，这样呼吸就能够恢复正常，但同时也干扰了正常的睡眠周期。睡眠呼吸中止症可能对患者的身体健康产生广泛的影响。首先，由于睡眠质量下降，患者可能经常感到疲劳和嗜睡，这会影响日常生活和工作。其次，睡眠呼吸中止症与心血管疾病密切相关。患者在睡眠过程中的反复低氧血症和高碳酸血症，可能导致高血压、心律不整和冠心病的风险增加。此外，睡眠呼吸中止症也与代谢综合症和2型糖尿病的发展相关。对于肥胖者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减重是改善症状的重要方法之一。研究显示，即使减轻5%至10%的体重，也可以显著减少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发生和严重程度。减重可以减少脂肪在颈部和面部的积聚，减少气道阻塞，从而改善呼吸情况。此外，健康的饮食和适度的运动也是管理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重要手段。除了减重外，根据不同情况，睡眠呼吸中止症使用的治疗方式不同。氧压呼吸器 （PAP） 如果已经确诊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候群，出现缺氧、高血压症状，标准治疗是佩戴氧压呼吸器，利用连续性正压，将空气送到病人呼吸道中阻塞部分，帮助撑开，维持患者呼吸道的畅通，就能有效解决打鼾及呼吸中止的问题。牙套止鼾器原理是防止睡眠时舌头后方挡住呼吸道，将下颚舌头往前拉，或是直接压住舌根，增加呼吸道的空间，就有效能改善睡眠中止症。手术以上医疗用品的选择一定要和专科医师讨论，明白两者利弊得失，并亲身使用，才能找出最佳的治疗效果。最后才考虑如原外科或耳鼻喉科手术治疗。我们应该重视肥胖与睡眠呼吸中止症之间的联系，并鼓励减重和改变生活方式，以促进健康体重和减轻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症状。同时，根据情况和严重程度，我们可以考虑使用氧压呼吸器、PAP、牙套止鼾器等器具来改善气道通畅度。通过综合治疗方法，我们可以提高睡眠质量，减少与睡眠呼吸中止症相关的健康风险，并改善其整体生活质量。不过，最好的保健方式应该是可长久持续而健康的。每个人的身体和需求都不一样，建议咨询我们的营养师或健康专家，以获取个人化的建议和指导。根据你的目标、身体状态和饮食习惯，制定适合你的健康计划。那最后祝大家都能够轻松享受健康，谢谢大家的收看，我是享受健康的艾门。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订阅频道，别忘了开启小铃铛才会收到最新通知。